相亲相爱在对面顶拢整齐我为各种的歌、各种的剧，抓演的人是完为一体。抓你是依两完代表你是亲自配合了这几个公演而且从阿东。这个是我表姐，那个是我姐姐。我姐姐今天做什么？打扮得很漂亮啊，穿礼服。我姐姐，两位美女，来，录个镜。我们这个皇冠了，好像。太阳太大了，今天天气真好哎。哎。你看看，不用美颜都这么漂亮了，不用美颜。是你的5岁、6岁。我真的，我太热闹了，也不知道多少桌啊，真的。好难这个。瑞兰是伟大的父亲一直保护照顾的女儿，从呱呱坠地到丫丫学语，你只是爸爸的贴心小棉袄。今天爸爸虽带着些许的不舍，但更多的是期待跟向往。而今天对于香香而言特别的重要。新郎。来，我把掌声送给他好吗？来，向前先来，你现在。我愿意这3个字简简单单，但是涵盖了所有的真情和挚爱。请问我们今天特别端庄美。哎，有多少人觉得妈妈特别年轻的？有没有掌声？爸爸，请喝茶。爸爸也很开心啊。爸爸采访一下，先别给啊。爸爸先采访一下，先拿着啊。爸爸，女性高不高？高就给红包。现在可以给了，谢谢爸爸，给爸爸一个拥抱。来，谢谢爸爸。2个男子汉拥抱。爸爸，请喝茶。爸爸应该不用谢谢，应该的啊。来，爸爸采访一下，我们的儿媳漂不漂亮？漂亮，非常漂亮，很喜欢你。谢谢爸爸，来给爸爸一个拥抱。我听到了啊，又漂亮，又喜欢，又乖巧，来给爸爸一点掌声，谢谢他的支持啊。来，我。妈妈，请喝茶。
妈妈也很开心啊！来，给妈妈个拥抱，来，谢谢妈妈的支持，你向妈妈说上你的心意。谢谢妈妈。来，回到自己的位置上。非常的感谢大家，祝我儿子儿媳新婚快乐，谢谢谢谢。啊，也是个特别美丽的女孩。来，我把时间交给你。尊敬的各位长辈、各位来宾，你们好，我是潇潇的闺蜜，也是今天的伴娘，很高兴今天能够站在这儿送她出嫁。这边有几句话想要对今天帅气的新郎说：饶您，潇潇是爸妈保护了20来年的小朋友，今天换你来保护，希望你能为他遮风挡雨，做他的后盾，两人一起努力。希望你们无论什么时候都可以相互理解、相互信任。最后，衷心的祝你们新婚快乐，事事顺利。谢谢我们天长地久，来，我们的掌声送给这位美丽的伴娘，谢谢，谢谢她的祝福。当然，我们在这个特别来 ，OK。来，怎么？好 ，OK， 好。刚才你是说吃饱啦，现在慢慢的解散了。